我法如是，作如是说。下面是念老的注解，此两句真实佛于樊雷镇说法四字后，直似金刚王宝剑，各尽一切情见，全显如来本心，以佛心印印证本经。故云：我法如是，作如是说。前面呢，我们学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几句话的文字不深，每一个人都认识，可是意思啊，的确是很深啊。我法如是，如是怎么个讲法？一般讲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，这个意思就深了。为什么是这样？这样指的是什么？实际上，它指的是我们现前这个世界。确确实实呢，是讲就在当下，不是过去，不是未来。为什么呢？过去未来都是假的，也不是他方，他方此方是一，这是如是的意思啊，这个意思佛证得了，化身菩萨证得了，多少哲学家、科学家还有宗教家，千万年的时间都来寻找这个奥秘，这是宇宙的奥秘。确实有很多很多种的说法，没有佛讲的这么干净利落。如是，你看多干净利落啊！但是这句话呢，不欺入境界的人呢，真的不懂，听到也莫名其妙。啊，一直到最近，这二三十年当中，啊，科学家发现了全息的宇宙啊，全息的信息，发现这个东西，发现了啊，弦定律，整个宇宙的活动啊，就像一根弦一样，波动的现象。啊，这个东西的主宰的呢是意念，以前没发现呢，所有精力时间都在物质里头去寻找，叫物理学啊，心理疏忽了，认为心理跟物理没关系
啊，现在找到了，原来物质的基础就是意念。换一句话是，心理跟物理有密切的关系，有根本不能分割的关系。啊，意念能够改变物理，这是近代才发现的。啊，有不少的科学家在做实验，实验证明呢，确实有这回事情。啊，但是现在还不普遍。啊，如果在世界上普遍呢，可能得要20年到30年。这个信息非常好啊。善的念头可以给我们带来美好的世界，恶的念头会给我们带来灾难的地球。啊，我们要灾难还是要美好，决定在我们的意念。我们的念头好，身体好，居住环境好；念头不好，疾病就很多，啊，居住的环境就有很多灾难。如是啊，佛就用这两个字。啊，你看经，佛的经书一开头，如是我闻。这个地方是释迦牟尼佛说的，我法如是啊，作如是说。啊，我法，我证得的法如是，所以我也作如是说。不增不减，啊，不添一点，也不减少一点。啊，我证得的是什么样子，我就跟大家做报告，老老实实做报告。这叫如实。